然后平安。平安。好，很高兴今天可以为大家做这些，然后人好多，很恐怖。好 ，OK。好，在我们7月12号到26号嘛，对，没错，就是我们到日本仙台地方，然后因为在去年3.11大地震的时候，今年就是大概1年多后，我们就是总会邀请，然后我们去参加一个这样的活动，就是我们一个义工之旅。用旅好像也怪怪的，可是其实这还蛮好玩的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往下看。首先为大家先前情提要一下，前情提要什么呢？第一个我要来前情提要报名动机，大概是在4月多的时候，就是从学期中我从台中回来聚会，然后就是听到，听说7月的时候要来办这个消息，哇，大言军的每个人摩拳擦掌，跃跃欲试，引起热烈的回响。然后当然我也不是在奇怪啦，那我就是去报名。那报名的每个人呢，就要缴一份自传，缴一份自传。那我记得是5月20号要截止，可是我那时候在学校就是忙着学校的事情，所以我的自传是有一些是由别人代理的，是我妹。反正等一下，那个之前前面都是我的，就是我用那个大学推荐的时候，然后他帮我写了一点，可是。我有遥控就是我家的5+1，然后就是结果他就把我写太好，结果是我录取了，结果他坐在家里帮我准备行李，他自己也有写一份，他也有报名，我就说他看着我出门，他真的是心有不甘，对，然后就是我录取了，那再来就是准备出发，那准备出发的时候，总会给我们的消息其实是很少，那我们到那边，我们到那边当地是说，我们所需要做什么事，然后需要做什么活动，所以我们就妈妈团。可爱妈妈团在我们的后面，不要有点掌声好吗？好，然后我们每个人准备大概有10双的手套，很多，真的是很多。那个手套大概是占我的行李，占了一个蛮大的部分。然后我就把它背上行李，然后就坐上这台 Hello Kitty 专机，对，然后就飞到仙台去。好，然后经过了大概3个小时的飞行。我们跟日本来个初次见面。好，那我们一到那边，我们先到当地一个叫 Amos 的地方，身上这件衣服的地方 Amos。好，然后就是它是一个就是日本东北教区的一个救援者的一个中心。那它是在仙台市区。那我们到那边先听取简报。最重要的一件事，我们整个归纳下来，最重要的一件事叫做不能拍照。可是我们人有点紧张，怎么办？我回来要做2000字图文并茂的报告，那这样下面整个文并茂，这个文要2000字的。好，可是我们还是有偷拍啦，对，就是发挥台湾人的斗胆精神，偷拍。好，再来遇到问题是民生问题，有4大需求：洗澡、睡觉、吃饭、喝水，这4大都是我们重要民生问题。洗澡最麻烦就是，因为我们是住在教会里面，那我们就是没办法洗澡，那边没有洗澡，所以我们就要去那种大众澡堂。那一开始大家真的是很避暑，然后又奶油，然后就一直说怎么办？我不喜欢给人家看，很害羞。结果到最后他最爱的地方，他说回去没有办法大家一起洗澡了，怎么办？最后我要回机场搭地铁的时候，怎么办？再来是睡觉的问题，睡觉请大家看一下你现在屁股底下就是我们睡觉的地方，我们就是睡在这个上面。不过只有第1天啦，不过比这个还小，再小一点点。然后不是就第1天，因为第2天大家真的是第2天起来，大家真的是腰酸到一个不行嘛。所以我们就是因为在日本他们比较冷，所以他们有一个椅垫，那我们就是把这个椅子前后推开，然后把椅垫放在地上，然后照片给大家看。再来就是吃饭喝水，那这个地方指的是中午的部分，是真的是我们要自己背便当，自己把水带到外面去，然后就要这样子再骑脚踏车一直到我们工作的地方。等一下一样有那个照片，有那个图让大家看一下多远。好，这是我们睡觉的地方，有点亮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这就是那白那个地方，就是我们铺在地上的椅垫，然后上面比较黑看不到的地方其实就是椅子，然后我们把它推开，然后把2张椅垫就并在地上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骑脚踏车，风雨无阻，几乎都是骑脚踏车去。
然后就是这样子，穿着雨衣啊，然后一群人就是这样浩浩荡荡的。那我们骑多远呢？有点不清楚，看一下2个 A、B 点。那我们骑的就是这条蓝色的路线，大概是14公里远。然后脚踏车是我们除了去做工，除了做工以外，我们去睡觉、去洗澡，几乎都是靠那个脚踏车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那个 A 点就是在仙台市区的地方，那 B 点就是在一个叫阿拉哈马，它是阿拉哈马，就阿拉哈马，我不知道它怎么讲。荒滨，对，荒滨。然后中间你可以看到有一条是，反正有一个蓝色，有一条公路，那一条就是高速公路，那有那个。好，没关系。那最远，那往下一点，就是福岛核厂。那最下面是福岛核厂，在上面是仙台机场，然后再来就是荒滨这个海边。那整个海啸是淹没了这张图的整个半边，你就想象整个海啸是淹掉这整个半边。好，再往下看。再来，我们的工作内容很简单，来除草，还是除草，依然是除草。好，因为我们在那边遇到真的是比较多的农家，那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要恢复他们的民生，那他们那边就是主要是一个耕种的地方，所以说我们其实这3个除草就只是分3种不同方式除草，就是徒手、工具跟机器而已。好，再来，另外一个是比较少部分啦，可是我还是会去帮助当地的居民，就是例如说整理他们家的庭院啊，像我就帮两老妈拔树，大概拔了4、5棵，真的是蛮重的。还有敲扇贝，等一下也会让大家看一下照片。好，这是我第一天到那边所做的工，就是在 AMO 放，他们就是 AMO 放，他们在在那边我们家骑脚踏车骑到那边，活动骑到那边以后，会有一个小的一个休息区，就是他们一个中心，在当地一个中心，在它前面有一个一个小农场。那我们就是把这个草拔干净，看一下这边就是看一下地上那些土比较黑的部分，就是我们已经拔掉了，因为这是我第2天拍的。那其实这你看前面一点这边的都是绿绿的，就是这个杂草，我们要把这个全部拔掉。再来就是我们之后几天做，这是跟菊木师还有片场是日本当地一位来自冲绳的同工，那我们就是用这个除草机就是割这些草。那我们其实后来做的大部分都是这种工作，就是去到很多地方把这些草除掉。那这是看一个方向，那我们看另外一个方向的图就是我们除过的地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整个除掉，那帮助他们以后要再用，就是可以比较方便这样子。OK， 然后这个是在仙台最后一天做的工，因为我们去到2个地方，就是仙台跟石卷。那仙台我们最后一天是帮一个木匠，阿伯吧，他虽然他年纪是个阿公啦，他应该70几岁了，可是他真的看起来年轻，穿一个 D-Kiss 整个工作服超级帅。然后我们就是把这些木板，你看那个叠合到木板，其实就是我们就是每个一直搬打叠起来，有3层。然后我们第2天是负责把这个前面的石头搬到后面这个土我们挖起来的地方，把它埋进去，然后再用土把它埋起来，慢慢。对，然后就是把那些帮他们恢复当地他们的这是他的工作室，所以就帮他恢复这样子。好，再来我们去到石卷，那比较特别的是这间房子。大家可以猜猜它有多久的历史？这间房子有123年的历史，123年好，有点破烂，我知道，可是它真的是123年。对，然后我们去那边也是除草，就是在他们家庭院前面这边帮我们除草。好，再来我们去到是一个堤滨，这是我们整个旅程、整个志工之旅整个最后。我们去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去敲扇贝。为什么敲扇贝呢？因为他们当地养鹅啊的方式就是用那个扇贝，然后等牡蛎苗去附着在上面，然后他会把这些串成一串。你看他这边左上角有一对夫妻，他们就是在负责串，那我们就是负责敲洞，给他那个铁线给穿过去，然后就是让他们把它串成一串，然后我们敲就是这样敲一敲，我们那天敲了22下，跟许牧师就这样敲出来。一整天都在敲那个扇贝，好，很简单，我们的旅程就这样结束了。故事就这样结束了。好，看了那么多的照片，我们依着什么来服侍他们？我们拥有的什么？有没有专业技能吗？
没有，我们只会敲3倍而已。没有，反而是到那边才学会敲3倍跟除草。我们也不会不晓造路盖房子。我们有庞大的资源吗？我们有大量的资金或是丰富的金银铜铁矿木材吗？没有，我们有的只是一颗爱邻舍的心，爱邻舍如同爱自己的心，所以我们愿意去帮助他们。尽管我们拥有不多，可是我们可以献上我们一点点的力量去帮助他们，在这整个大海啸之后，我们所做的尽管微薄，但神都看到了。在这个旅程当中，我自己有4样收获。第一个是18岁尾声的礼物，好，这是对于我自己啊，好，18岁在上个礼拜就已经跟我远离了，对吧？在这个礼拜的就已经跟我远离而去了。然后他是送给我自己一个18岁尾声的礼物。在有一次做完工回到这个 A 5的地方开会的时候，他们开完会，他们有一个叫 sharing， 就是一个分享的时间。那一天的问题是说，为什么会来参加这个志工？为什么会来到这个地方？我就说我这是送给我自己18岁最后一个礼物。我跟他说，在台湾18岁是代表一个你成熟的年纪。然而在这个成熟之后，你还有没有突破？所以我以这个来当做自己的突破，当做自己的礼物。再来，国际志工的经验，在生命中很少能够有国际志工的经验，尤其是你现在还是一个学生，你还没出社会，你没有什么经济能力。你能够有一个国际志工的经验，来到国外来拓展视野，然后培育服务的价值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生命经验。再来，跨国交流的机会，在友谊上面，你必须要打破一个文化上语言上的隔阂，然后你要运用英文跟当地人来沟通，互相分享，然后甚至要用英文教他们中文，教他们台语。然后他们也会反过来教你们日文，这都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很好的那种享受在当中。当然最重要还是与神同动，因为你在每天这样与灵命上在每个灵命上成长，然后借由每天的早上晚祷、早晚祷，然后跟着许多的牧师一起来同工，一定有满满的收获。最后，我要感谢将这个礼物赏赐给我的神，也愿你们一同得着。一切都要归他。